我是2018年过来的柬埔寨，做扶贫工作今年有2年多时间。我们是充分运用了国内的一种扶贫工作方法，首先要到贫困户每家每户要深入去调查，要去了解他需要什么东西，最需要解决什么东西。虽然他住房周围大小不一的空闲地，他完全没利用，就成了一个垃圾场，堆垃圾的地方。所以我们想了一些办法，一个是搞了一个盆栽蔬菜，另外一个是盆栽那个小米椒。通过我们首批搞了100户盆栽蔬菜和那个40户的小米椒，效果很好。80%的村民，这些农户其实他没去卖，但是他自己不拿钱去买菜。